44岁名媛杨秀荣2013年与小2岁的男友 Steven 终于在交往第6年时修成正果结婚，婚后也做试管婴儿育有双胞胎男娃。不过昨19日庆生时，却无预警在 IG 自曝单身，希望找到新对象。惊爆6年婚姻生变。杨秀荣近几年经营 Dazzling Cafe 有成，以鲜少在荧光幕前露脸。不过在演艺圈拥有好人缘的她，昨日找来孙芸芸一帮好友为自己庆生，并在 IG 写下 Happy Birthday to me， 单身的我，新的开始，希望大家身体平安顺利，我也能够找到新的对象。New Janet Go 字里行间一下提及单身，又挑明要找新对象，令人担心婚姻状况生变。苹果日报报道，杨秀荣目前未做任何回应，而她的姐妹桃则向媒体证实，杨秀荣已经离婚。据了解，杨秀荣与 Steven 当时结婚时仅公证未宴客，公布的照片新郎甚至没露正面，直到夫妻俩参加港星钟镇涛、阿 B 婚礼 ，Steven 的真面目才曝光。从事期货投资的 Steven 生性害羞低调，杨秀荣曾称赞老公安静、聪明、体贴、很帅。